粤语常用语动作片：仰起头、摸高头、摇头、拧头、闭眼、眯埋眼或者合埋眼、张大嘴、擘大口。当我们形容哑口无言的时候，我们有一句俚语：擘大口得个窿。撇嘴、抿嘴。当一个人很嚣张、很蔑视别人的时候，我们就会这样子形容他：抿嘴抿舌。你有没有即刻想到他呢？学粤语最紧要识用。